快乐的光阴流转那溪流，色彩东移，也无拍算停卡。现在离别的日子已经渐渐到位。有人讲，我是幸福的花蕊；有人讲，阮是幸福的花蕊。方是赛啊，法律。校园才是永远流连的所在。校园将是永远留恋的所在。不过，阮所喜爱的小学校，其实亲像日头烧落的母亲，射出灿烂的光芒，特别引带阮行向梦中美丽国度。有人讲，夜拜结束，比夜下就开始。人讲，这阵结束，嘛是为这开始。风风树，落花遍地艳丽，是阮启程的花红地毯。出发，努木瓦，阮要出发，驶离美芳的港口。阮心切切着，阮心嘛叮当，讲袂出嘴，那准是欢喜，搁较亲像伤悲未止。早起的日头，马尔达来啊，吉沙了。为山顶扫落大路，射入来教室门卡口，过道微微凉风，什么来啊，法律？轻轻啊扇阮喙皮。顺线吹落几片树叶，天堂的풍云就像软软的棉花，天顶的白云压加软软像棉花。规工听阮叽叽嘎嘎的笑声，伫遮鼓声。念谣声，有图有诗意，有音乐的旋律。美丽校园，四季寒暑，伴阮已经第6年。一年又一年，一冬过一冬。这在啊，灭炸，咖喱多个这在啊，灭炸。点睛读册，运动走跳，喜人吵闹，有同学做伙心息，有老师亲切的教示。校园宛然是一出搁一出。花丛树木，鸟只通拖，甲囡仔朋友合奏的交响诗。会记哩，迄一年咱细汉，亲像布艺草仔影，戆嘟嘟，怪摇摇。即马。阮已经较大汉，亲像勇壮四正的树丛，吉拉眼，自信徛伫校园，天出树仔黄的凉爽甲舒适。
若在阮说的离别，亲像规定的长尾山羊，飞出去茫茫的世界。今仔日，日头光闪伫我身躯顶，鸟只通拖酒袂煞，提醒我出业啊，爱离开啊。Miliasto， 这摆热天真特别，是阮讲再会，老师放手的时阵。难舍难分，不知难感了无停。甲友谊的记忆，甲老师的疼痛包一大包，念伫阮心肝底惜别，期待他日转来相会的日子。光阴袂当拍算，生命就爱圆满澎湃。时间到，爱别离，再会啦！阿拉勇，心心念念的校园，当当田蛤仔吼叫，声声机袂煞。烧热的南风射入汤，再会啦！阿拉勇，阮要行出惜别人生的当年，阮要离开，亲像来晓天色的姿势，伫校园的天顶，演奏出一首声声热情、旋律轻快、音色美妙的交响曲。